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上个今日呢要同大家讲下花胶，因为夏至啦，我哋进补嘅时候呢，我会介绍一个炖花胶嘅汤嘅。咁喺炖花胶之前，我哋要去发呢个花胶。咁花胶呢先讲讲佢嘅功效呢，係可以滋阴固肾嘅。咁所以呢令到我哋嘅人体可以迅速消除疲劳啦，对呢啲做咗外科手术开个刀嘅朋友呢，可以帮佢哋迅速咁样埋口。一般嚟讲，如果你係怀孕呢，四至五个月都可以食用㗎啦。如果临生产前食多几次呢，咁你产后就会更加舒服啲㗎。对于外科手术后四至五日呢，亦可以进食花胶帮伤口埋合嘅。不过如果你是对海鲜敏感或者是不能够吃那些发的那种食物的人呢，就不可以吃了，因为花胶是取自海鱼里面的气泡那个air bladder， 就是造成的胶的。那其实我曾经上传过一个美容养颜滋阴的首选是花胶，这个视频网址会在下面，你去再看就清楚。同时里面呢讲了花胶的功效和一部分的宜忌，那你就知道你适不适宜食用了。因为花胶是干品，所以在煮之前一定要将它浸发。干品的花胶在食用之前是经过这个过程，是令到它重新吸水膨胀变回软的，目的是令到它在这个炖啊煮啊这个容易去软化，营养容易释放，味道呢是更加入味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是研究一下怎样去浸我们的花胶不会导致胶质流失了。因为很多朋友不要紧用冻水浸一阵，用热水煮它一轮，焗到它慢慢膨胀晒就行了。其实这个方法呢会导致你的胶质流失很多的。那应该怎么做呢？这个最重要是视乎你的胶是否是厚和薄之分，不过你要自己掌握。就是怎么呢？先将它浸几分钟，然后呢用个刷刷了它表面的灰尘，再将它浸在冻水，挤个盒那里，挤入雪柜。那你第二天拿它出来呢，如果它还是硬的呢，就再换水，然后呢就继续浸，晚上又换多次。到你觉得它比较软身一点，你就搣了残留的血丝和油膜。那你如果发觉它可以处理了，可以去焗它了，那就开始焗。如果都是比较硬的，你可以继续浸多一两天的，那又就在雪柜早晚再换水了。好了，现在你要准备去焗了。你焗的时候呢就不要连水一起挤花胶下去煮，先用我个煲呢，唔好有油嘅，挤姜同埋少少嘅酒落去，将佢煲到啲水就嚟大滚之前呢，将花胶挤入去，立即熄火冚盖，焗佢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后，你立即将啲花胶拎出嚟冲水。你发觉如果佢够软身，而且冲啲水唔会起泡嘅呢，咁呢个花胶仲未系卸咗啲胶质。如果发觉硬，可以再重复焗多一次。如果它是很硬的呢，你焗的时候呢水滚就加入去煲它五至十分钟，然后再焗半个小时，立即将它拿出来再在水喉冲了它。如果你发觉水冲下去的花胶那个装住那个兜那里有泡的话呢，代表花胶已经射出来了，那就不可以再焗了。如果你再焗，你就会令到啲胶质系流失嘅喺嗰度焗嘅水里边噶啦。咁如果你话发觉佢仲系比较硬身，咁点咧？你咪将佢嚟煲汤咯，煲多两三次，唔好食佢住，煲到佢软身先至食。嗱，因为我有啲咧系即系七八十年嘅老胶，所以我真系浸水咧浸咗十日佢都未淋嘅。但系我发觉我倒出嚟嘅水冲嘅时候已经有泡啦。代表它表面的胶质已经开始流失，但中间还是很实的。所以呢我会将它煲几次汤，煲完再去第二天再煲，煲到它里面通透了才用来焖煮食的。这样的情形呢就不会浪费了你的胶质了。所以因为现时的胶比较是真的贵，
大家我哋食用家常咧都系买啲胶桶，而胶桶咧就系好快脆，你就咁浸佢，可能一晚第日已经软身就可以处理食用噶啦。所以咧呢啲方法系视乎你个胶系厚薄而决定要焗几耐时间，同埋去浸几耐时间嘅。咁如果你发好咗花胶，你倒晒啲水冲干净晒之后咧，你可以用保鲜袋一袋袋你需要嘅份量去分开佢，然后挤入个冰柜。你每次攞翻出嚟用咧，都用姜水去出出去咗啲雪味，就可以爱嚟炖汤啊，或者系烹调噶啦。咁跟住我介绍嗰个花胶炖汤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得着啦。多谢大家嘅收听。